此次疫情轻型患者和无症状感染者居多，对于轻型患者和无症状感染者，加强对病人的观察和监测，及早干预，及早治疗，减少轻症向重症的转变，对重症患者成立单独医疗护理团队，密切关注患者病情变化临床指标，确保早期发现病情变化，及早采取有效的治疗措施。截止到1月18日24时，本轮疫情的2个危重病例和10个重症病例病情稳定，其他患者病情稳定。